看样子这手甲当属咱们大城主了。没有良玉榜榜首又怎么样？咱们冠绝榜稳稳坐居第一。哎，低调低调，大城主常年在外，我雪月城也不能太过骄傲。哼，不必看了，下次再发这冠绝榜，上面定会写上我无双的名字。冠绝榜第2甲，九仙百里东君。啊，2甲？可是这百里东君和洛清扬都是2甲，又有谁能当首甲？是啊，冠绝榜首甲，莫一。天雷划破苍穹，在乱世风云之中，我已经闯百途。烈火震耳欲落，誓死要将你拯救，挥袖沧海横流。百转千回，手起之落，剑朝涨潮退，出入玄境，战多少回？无知仙与你为罪，一战换一生尽，没人他摧毁。曾觉得我渺小的卑微，在烈焰中浴火的花蕊，还未盛开就要枯萎，热血色影纷飞。天雷划破苍穹，在乱世风云之中，我已坚闯